记者江志雄宜兰报道，宜兰县一批50年前被中研院收藏的泰雅族 Klassen 群南澳泰雅族文物，今天运回家乡南澳乡五塔国小展出，在相隔半世纪后回家了。1958年起，中研院启动南澳泰雅族研究计划，院士李议员在1960到1963年带领一群年轻人类学者到南澳乡做泰雅族文化研究田野调查，完成南澳的泰雅人重要田野民族志，并架构一批泰雅族文物运回中研院典藏。这批文物工艺技术精湛，有些工艺技术已失传，宜兰县史馆协同五塔国小向中研院申请借展获准，在五塔国小举办烈雨之重逢半世纪泰雅族 Klassen 群文物返乡特展。中研院出借32件泰雅文物，宜兰县史馆一件，兰阳博物馆两件。宜兰县代理县长陈金德也出席今天的特展开幕式，展出物有南澳泰雅族人列具、藤编、苎麻制品、饰品、立园田野调查手稿。从这些物件中可了解昔日泰雅族物质文化、工艺技术、美学，以前族人基于生活需要与邻近噶玛兰人交换物资，譬如用山产换取金属制造的刀、箭头、毛线、贝珠、琉璃珠。活动将展到7月1日，每周四、五、六日开放参观，地点在南澳乡五塔国小民族资源教室。展览结束后，运回中研院珍藏。